因为今天新闻就有讲到嘛，就是说美国那边呢有一些人讲说，如果两岸之间开战的话，我们会比照乌克兰的模式啊，所以现在乌克兰这边的情况，我们就可以做一些参考。那有一些它当然是有用的，只是说乌克兰这个地方的家园被摧毁，它也是一个事实。是。那发生战争，我们都讲战争里面没有赢家，不管你今天是这个俄罗斯或是乌克兰，都受到很大的损害。但西方国际社会它还是可以用一些方式去加速战火的停止。所以你可以看到，像现在呢，英国跟意大利两个西方国家就开始去制裁普丁的好朋友们，也就是所谓我们讲的寡头。比方说英国呢，他制裁了7个人，里面呢，就英国的说法有200亿的美金，200亿美金非常大。那里面有一个叫做阿布拉莫维奇的人，他是谁呢？他是足球俱乐部的这个老板，所以把他的资产冻结起来，还加上旅行禁令，你不能到处跑了。然后呢，他的足球俱乐部也无法脱手，不能卖掉。再加上在英国的有一些石油公司的老板跟他的执行长也在这个制裁的清单里面。另外在意大利呢也是一样的，有3个人就不讲名字，都非常绕口。那他们呢都在意大利置产什么？我觉得对这很有兴趣。他们都在意大利买什么呢？别墅跟游艇，而且他们的游艇的名字都很好听有叫 Lena 的，有叫 Lady M 的，而且他们的别墅也都非常豪华，非常贵。普丁那时候叫做优雅号所以呢，他们都很喜欢没事的时候就去意大利，因为俄罗斯冷嘛，那意大利欣赏一下阳光啊，住在别墅里面开游艇啊，过得多快乐。可是现在这样的好日子都没有了，因为这1.56亿美元的东西呢，全部也都被意大利扣押了。他们就在那个港里面一步一步的去扣押这些有钱人的游艇。那为什么要扣押他们呢？因为很多人就传说这个我们没办法证实，但普丁的钱是让他的朋友去保管的，因为放在普丁身上很危险嘛。那当然你一制裁什么一找就找到了，但他的朋友身上很有钱，可以先借放在他那里。所以西方国家就觉得呢，如果我先制裁了普丁的朋友们，那某种程度也让普丁他的财源是受限的。其实对西方国家来讲，应该不会莫名其妙找这几个人嘛。当然，一定是大家都有所有的那些，包括金融资讯知道。对啊，就是你，就是你。不要告诉我那些都你的，一定是这个样吧？而且其实长期他们两边就都有一些情报的网络跟一些情报线嘛，所以这样子去制裁下来之后，可能对普丁他也会产生一些影响。不过呢，上有对策，下有对策。以前他们会把钱存在哪里？存在瑞士。可是现在瑞士呢也配合了西方的这个制裁政策，所以他们就转往这个阿拉伯联合大公国。所以最近的对俄罗斯的资金就涌入了阿拉伯，然后呢导致就是《纽约时报》里面有一个美国前财政部长。他的报道，他就讲说呢，这也有可能会成为漏洞，所以现在有可能他下一步必须要针对就流入阿拉伯大公国的资金，针对他们的一些信用平等做出一些灰色的评价，那让这个阿拉伯他们也有一些压力，不要一直去收受来自俄罗斯的资金，否则你只要有一个开了一个洞，那钱就一直往里面流，那你本来所做的这么多的制裁效果就没有办法达到你想象的。所以这些虽然它不是战场，也没有人死，没有人失去生命，但是呢，对于战争的影响也可以说是蛮大的。不过刚才特别提到这个，对普丁来讲，对俄罗斯这次有一个大概千算万算没有算到的是所谓的中立国，譬如像瑞士啦，当然有人讲说瑞典有一些它特别的一些原因，就是尤其是瑞士怎么会直接跳出来，就直接包括所有这些资金冻结，就因为。当时这些人会摆在瑞士，就是因为天塌下来，他都不会把资料给你的传说都是这个样，但没想到这次就发生了。第一个，各位在相反想啊，现在如果有美军或北约的部队在乌克兰打仗，乌克兰就不会赢得全世界那么多的尊敬和同情。那你会不会捐钱给乌克兰？不会，那美国要买单啊。美国在那边参战啊。所以这个状况是不大一样啊，就是因为乌克兰靠自己，他挺住了第一击。反赢得全世界的尊敬。你的意思说，如果万一有什么的话，我们也要靠自己才能赢得全世界的尊重。国民党讲嘛，马英九常讲说美军不会来，从蒋介石时代到现在，台湾所有的防卫军事计划从来没有跟美军要来什么或跟外国部队协同作战的，从来没有那个东西啦。但是呢，全世界现在最大的公约数就是反对战争嘛，就制裁战争嘛。其实我觉得这次普丁输最多的就是他。跟乌克兰结下这个仇恨怎么化解？他原本是希望2天就打完，扶植一个亲他的
亲俄罗斯的政权，然后就俄乌一家亲。对，然后以后就是那个苏联帝国荣光再现。对你就是我的一部分，对吧？你把它打成这样子，以后还有机会和解吗？那这个仇恨化得了吗？不过现在看起来的话，刚才讲到乌克兰获得了全世界的尊重，然后各地方各种不同的一些制裁都好，那个制裁，尤其国际企业，平常讲的说商人无祖国，商人哪里赚钱，理论上哪里去。当然你说美国这些国家也会给企业界一些的压力，我相信也会有。可是除了这个以外，你看到很多企业界对俄罗斯的制裁，那真的每个人糟糕北苏不会。给大家看一下哈，上面这是一个放在一个冰箱里面，你看到那一包一包的其实是汉堡，麦当劳，这是麦当劳，因为麦当劳从莫斯科从苏联从俄罗斯要撤出来，下面是 Uniqlo， 他也要暂停营业。Uniqlo 本来说他不停，对，后来过不了2天，他就说他也决定停了。那为什么像这种它是末端的消费，最终端的消费性产品，它为什么这样子？尤其是 Uniqlo 跟麦当劳是完全不同的，一个是东方，一个是美国企业啊。这里面我们还是要去理解一件事情啊，其实包括尖端的奢侈品，像 LV 这些，大家都采取一致的行动。更不要讲是北欧的几个著名品牌，像 IKEA 这些。对欧洲来讲啊，2次世界大战都在它那边开打。我们那个第二次世界大战其实是从欧陆开始开打，所以他们在看待乌克兰战争的时候，对普丁的动作的时候呢，其实是很复杂的。一方面要制止普丁，二方面又怕乌克兰战争升级。东豪，可不可以请问一下，你说乌克兰，因为战场是在乌克兰，是，所以真的你看到包括有医院被炸，尤其小孩妇孺，像这样一些东西，真的很惨。但对俄罗斯人，他一定没有想到的是，战争是在那里打，是，结果我的日子过得很惨。他一定会觉得说，为什么怎么战争是在那里打，然后我的日子会搞成这样？普丁，你到底在想什么？这个怨言不就会越来越高？所以你看到，就说俄罗斯毕竟跟中国不一样哦，我比较难想象说，如果中国发生一场战争的时候，中国老百姓会不会站出来反战？可是你看到说，普丁不断的在他下面的安全部队跟这个一直在抓示威的人，可是反战的人并没有停止。虽然他在整容口上，我们不能用这个比喻好像看起来很悬殊，是俄国人没有停止。然后第二个是，你看到俄国人其实很快的在做一个反应，什么？赶快换成美金，表示他们手上还有钱。是，然后所以呢，这个军事制裁的东西在俄国有没有产生连锁反应？有，现在需要时间。然后再过来还有一个消息也是非常有趣的，就是说，普丁到底是怎么准备这场战争？因为从俄罗斯逃出来的原来的记者，比如说过去有一些 BBC 俄语部的俄语版已经停掉了。他们后来所披露的消息里面，在最后特别军事行动之前的开会里面，普丁的内阁阁员是不知道，只有军事部门跟安全部门人知道这件事情，然后没办法表达不同意见。也就是他所有的准备其实是很奇怪的。好，那你把这些东西加总在一起，就发生什么事情？像在哈尔科夫的最新出来的一支影片，是一个你要说他被俘虏也可以说他投诚也可以，是一个俄国的士兵，在哈尔科夫的时候呢，他们接到命令，包括平民都扫射。他跟他的部队，还有跟他看到平民就开枪了，因为他们看到了一对母女开着车要逃离，然后在开枪的时候有2个人没有开枪，就是这个被俘的俄罗斯士兵跟他的长官。最后发生什么事情？这支部队，这支俄国军队，其他的人对他们2个开枪，他的长官被打死了，他幸免。开车要逃离的妈妈也被打死，可是女儿没有被打到。后来当乌克兰军队过来的时候呢，他跟这一个幸存的女儿，这个要逃离的妈妈女儿，这2个人被救，所以他就录了这一段影片，然后乌克兰军方就把它公布出来。所以你可以看出来哈，其实，整个乌克兰战争完全不是在普丁的规划之内。